秉持着科技、环保、安全的管理理念，致力于打造人类健康、开心、幸福的生活，倡导想人所想、急人所急的企业文化，这就是长鹿。珠江大地上一颗璀璨的巨星，长鹿集团旗下拥有集高分子材料产品研发、生产销售为一体的多元化高新技术产业，和具有岭南历史文化、顺德水乡风情、农家生活情趣为特色的大型主题公园。广东长鹿精细化工有限公司成立于1997年，主要生产硅铜密封胶系列产品，是一家集科研、生产、贸易等为一体的多元化高新技术企业，拥有先进的生产设备和检测设备，年产量超过15000吨。2004年通过了 ISO 9001、ISO 14001管理体系认证。2006年荣获硅铜结构胶国家认定生产企业称号。公司汇集了国内行业顶尖科研人才，以科技、环保、安全的产品和优质、诚信、实惠的服务，与世界多个知名企业建立了长期稳定的战略合作伙伴关系，在全国建立了拥有数百家经销商的销售网络，覆盖全国大中小城市，以销售与服务并进的市场策略为客户提供完善的售后服务。客户的满意，企业的追求，在严格控制产品质量的同时，对产品种类、包装的标准重量和环保、安全等方面进行了深度的开发。经过广泛的市场调研，根据产品应用领域的不同，针对性地开发了以下系列产品。长鹿系列产品分为酸性硅铜密封胶、认证结构胶、认证耐候胶、认证石材专用胶等种类。酸性硅铜密封胶采用国际顶级原料制造，是目前最好的酸性胶，胶浆光滑细腻，粘接性能强，无气泡。认证结构胶性能符合国家强制性标准，使用寿命可长达30年以上，无需底涂，与大多数建材都能建立很好的相容性。认证耐候胶性能符合国家标准，具有优异的耐候性，无需底涂，与大多数建材都能建立很好的相容性，适用于各种幕墙耐候、填缝密封。认证石材专用胶采用国际最新技术生产，不含惰性小分子，克服了普通耐候胶对石材多孔性材料产生污染的现象，确保石材表面光洁美观。陶氏康宁系列分为陶氏康宁强力型酸性硅铜密封胶、陶氏康宁快干型酸性硅铜密封胶等种类。陶氏康宁强力型酸性硅铜密封胶符合国家标准，具有卓越的耐候性与粘接性。陶氏康宁快干型酸性硅铜密封胶符合国家标准，具有快速室温固化性能，对大多数建材具有良好的粘接性。长鹿人在密封胶领域积极探索，以竭力打造员工企业。干净、整洁、舒适的食宿环境，
乒乓球、羽毛球、篮球、麻将、象棋、桌球、网吧、卡拉 OK、 阅览室、健身房等20多种娱乐设施项目，为员工的业余文化生活增添了无限的色彩。每月举办新员工欢迎晚会及员工生日 party， 每月举办集团全员参与的趣味比赛活动，每年全体员工国内外旅游，年终表彰及春节联欢晚会等活动，更让员工感受到家的温暖。由广东长鹿实业集团有限公司投资新建的长鹿环保度假农庄，毗邻珠江干流，是一家集吃、住、玩、赏、娱、购于一体的大型主题乐园，包括长鹿水乡度假酒店、机动游乐主题公园、水世界主题公园、农家乐主题公园和动物主题公园5大园区，各具特色，精彩纷呈，是休闲娱乐、旅游度假、会议商务的最佳场所，更是团队拓展、集体旅游、素质教育的理想基地。长鹿水乡度假酒店，临水而建，果菜满园的农家湖居，栈道相连，古朴别致的水上餐厅，把岭南水乡风情演绎得淋漓尽致。推开房门，湖光山色尽收眼底，让您融入自然之美，尽享农家之乐。酒店提供的个性化服务，更为您带来返璞归真的尊贵享受。农家乐主题公园，在这里您可以亲身体验到农家娱乐、乡村文化所带来的快乐。这里的农家酿酒坊、农家豆腐坊、农家陶乐居等传统工艺，给您带来别具一格的独特感受。大笨猪高台花式跳水、赛猪、赛鸭、宠物狗等农家六绝表演，让您拍案叫绝。水世界主题公园不但有戏水台、水上拓展等众多户外拓展项目，还有山洞蒸汽浴、SPA、水上桑拿浴等疗养健身项目。在水上世界，您可以沐浴在长鹿山泉泳池，感受凉凉的山水在身侧荡漾，五颜六色的小鱼围绕在您身边，随手抓起几条小鱼是何等的惬意。音乐、山、泉、景美妙的结合在一起，将清水演绎到极致。机动游乐主题公园荟萃上百种全国乃至全球最先进、最新奇、最刺激的游乐项目，如亚洲最大四维动感环幕影院，使您身临其境；亚洲第一巨型云中锤，让您感受360度的天旋地转；还有华南地区首个引进2秒内冲向32米高空的弹射飞人项目，以及全球首艘以顶尖光效、音效特技打造的鬼船歌德堡号，给您带来超乎寻常的震撼感受。全球首个以童话故事为主题的动物园，您可与动物们亲密接触，与百兽同玩同乐。在这里，每一处场景都是一个美丽的童话，可爱的动物会为您演绎出一幕幕精彩的故事，引领您置身于童话动物王国之中。百余种珍稀动物、几千只动物精灵共同组成的童话动物王国，与您相约长鹿农庄。于2011年设立的湖北长鹿农庄，计划投资200亿人民币以上，占地面积超20000亩，将建造超过50个主题酒店、16个主题公园以及其他旅游配套设施，打造成为集旅游观光、休闲娱乐、餐饮住宿、购物街、
美食街、商务会议、有机生态农业、科普教育为一体的真正适合每一个人游玩的欢乐天堂。这标志着长鹿集团的再一次腾飞。与此同时，由长鹿精细化工有限公司投资2亿元建设打造的10万平方米现代化花园式工业园即将在广东清远落成。它以最先进的生产设备、5星级的员工之家，让每一位员工做企业的老板，与企业同呼吸共命运。长鹿人秉持着为民族争光、为人类谋幸福的理念，全力打造旅游观光的领跑者，新材料行业的卓越者，争世界第一，创辉煌长鹿。